欢迎收看凤凰财经日报。人民币的在岸价呢，今天止跌反弹 ，A 股也在午后拉升，沪指中场收复了3200点。由于北向资金呢，因为节假日暂停交易，所以两市的成交呢缩减到8200亿水平。不值得一提的是，我们看到今天以银行为大金融股的这个为首的这个中特估概念呢，在午后绝地反弹，加上像 AI 还有芯片两大主线也都集体拉升，成为今天 A 股呢止跌回升的关键。那么下周的 A 股会如何演绎？相关的话题我们稍后都有请今天晚上我们邀请到的嘉宾 A 股分析师杨振宁来做进一步的解读还有分析。至于亚太区股市方面，我们看到英伟达效应持续发酵，日本跟台湾的股市呢今天都在半导体股大涨的带动下持续走高。现在你看报道，内地股市今天超跌反弹，沪指早段再度跌穿3200点大关，不过午后快速拉升翻红，深成指也在午后回到平盘上方，沪指和深成指中场都以红盘作收。虽然 AI 概念股走强，但受到光伏储能板块走弱的影响，创业板指数盘中创出一年新低，走势明显落后于主板。从盘面上看，芯片、半导体、教育、传媒等板块走强，沪指收报3212点，升幅0.35%。深成指收报10909点，升幅0.12%。创业板指数跌0.66%，科创50指数大涨1.66%。两市成交维持在8000亿人民币水平。亚太区其他股市方面，日本股市连升第二天，日经指数全天在高位震荡，一度重返31000点大关，尾盘升幅收窄。从行业来看，半导体股继续受到美股英伟达大涨所带动，东京威力与爱德万再升约4%，空运与陆运股也表现较好。日经平均指数中场收报30916点，升幅0.37%。台湾股市在台积电大涨超过4%的带动下，加权指数创出年内新高，中场升幅1.31%。韩国股市则收在平盘线的上方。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指院发布报告指，内地五月份的房地产销售延续按月回落的态势，认为调整的压力呢仍然在增加，有必要推出政策来呵护市场。中国指数研究院发布的报告显示，五月首三个星期的50个重点城市新房周均成交达到434万平方米，比四月份的平均每周成交下降17.7%，但与去年同期相比则增长17.9%，反映销售延续按月回落的态势。而五月以来20个重点城市周均批准上市面积为168.5万平方米，比四月份的每周平均值下降大约40%。但与去年同期相比则增长5.8%，显示企业推盘节奏也明显下滑。报告又提到，截止5月24号，各地出台政策的频次仅29条，不足四月的一半，热点城市优化的政策力度也较小。报告认为，中国宏观经济仍面临着较大压力，房地产市场的稳定至关重要，而近期部分开发企业资金压力，部分城投平台风险上升，进一步影响着楼市预期。预料六月市场走势是关键，房地产仍需政策呵护。在当前市场调整压力加大的背景下，急需中央监管部门和地方政府给予楼市更大力度的政策支持，稳定购房者置业信心和预期。核心城市政策存在优化空间，市场也需要更实质性的政策落地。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在汇市方面，我们看到人民币的在岸价呢，今天反弹过百个基点，脱离接近半年来的最低位，但是中间价的部分呢，则大跌，再创近半年新低。美国就提高债务上限问题的谈判取得进展，提振投资者的风险偏好，影响美元汇价周五小幅回调，美汇指数下市104点水平，对各主要货币普遍下跌，其中对日元回落到140日元的半年高位下方。财务大臣铃木俊一强调，汇率应由市场按照经济基本面决定，政府会密切关注汇市的动向。亚洲货币普遍喘定，其中人民币中间价下跌231个基点到7.076，再创去年12月1号以来的新低。即期汇价早盘进一步下跌，曾失守7.08水平，也是去年12月1号以来的最低位，但很快掉头回升，午后曾涨破7.05水平，中场收升139个基点到7.0547。中美利差倒挂进一步加深，一年期美元人民币掉期曾跌至-2500点，创出去年11月10号以来的新低，施压即期汇价。但路透社引述五名交易人士报道，中资大行连续2天向市场提供适度的美元流动性，避免人民币过快贬值，有助汇价传稳。离岸汇价早盘一度跌向7.1水平，刷新接近半年来的新低，但之后跟随在岸价反弹。其他货币方面，台币连续第二天反弹，菲律宾比索和马来西亚林吉特也明显回升，但土耳其里拉在第二轮总统选举投票前夕下滑，
失守20对1美元大关，创出历史新低纪录。至于周四跌至历史新低的南非兰特则明显反弹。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有关 A 股方面的话题，我们立刻请教我们今天邀请到的嘉宾杨振宁。振宁你好。蒋老师您好。这里我们看到今天沪深主板走出一个探底回升的一个过程，在午后拉升，然后中长小幅翻红做收，但创业板指数表现比较弱，在盘中呢曾经创下一年以来的新低之后呢，跌幅是有所收窄的。但是我们看到今天总体来说呢，个股是涨多跌少的，但是成交仍然是低迷的，大概就是8000多亿左右。那么所以大家更关心的是下个星期 A 股它会是一个持续磨底的过程，或者是它有可能会迎来一个触底反弹，所以你怎么看？好，简老师，记得年初的时候啊，咱们在线交流的时候，我曾经对今年上半年 A 股的走势做过推演和预判。当时有几个关键词，比如说宽幅震荡会加剧，热点题材的炒作会层出不穷，再比如说对指数行情不值得期待等等。那么现在回过头来看，近半年以来的 A 股的这个走势啊，跟我们当时的预判和推演契合度是比较高的。那么站在5、6月份交汇的这个时点呢，我们认为判断后续的市场走势还是应该从年初制约或者困扰 A 股的一些不利因素去下手。那么我们看看当时那些利空因素是否被大幅度的缓解或者是削弱。很显然，当下来看这些利空因素呢依然健在，而且一些外围的不确定的因素呢还有可能更深程度的影响 A 股后续的走势。此外大家不要忽略更重要的一点啊，就是目前整个 A 股市场的情绪面跟年初的时候相比呢，它是降温了不少。所以在这个位置，在这个时点，我们还是不应该对后续的市场行情抱有过高的不切实际的判断。我们认为接下来 A 股如果有行情，那么大概率也是跌出来的行情。那么后续市场的反弹的高度很大程度上要取决于目前下探的深度。那么具体的操作方面呢，我们认为啊还是应该紧盯着这个成交量能的变化。刚才你也提到本周的这个市场的回调是伴随着两市的缩量，那么未来一段时间如果上两市日成交金额能够持续的缩减在8000亿甚至以下的水平，并且持续一段时间，我们认为以上证指数为例，3150点这一线的支撑可能还会比较牢靠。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如果后续能有一个明显的放量的过程，我们认为可能会有一个短线的交易性的机会。那么也就是说，市场要经历一个完整的先缩量再持续再明显放量的完整的过程。在这个过程到来之前呢，我们建议投资人，尤其是普通投资人，还是应该再保持一份耐心。主持人 OK， 好，要看到先缩量，然后呢再持续放量的过程当中呢，也许就发出了一个进场的一个信号。但我们看到五月份 A 股在这个中特估概念爆发下呢，沪指最高曾经触及3400点大关。不过随着中特估的这个熄火，大盘呢又进入了一个板块快速的轮动，而且缺乏可持续性主线的一个疲弱的一个格局。我们看到资金呢是在这个价值股还有科技板块之间的来回的切换。那您预计这样的一个操作风格，短期是不是还会持续？好的，金老师。我长期坚持的一个观点就是啊，每当市场的热点比较活跃而且集中的时候，恰恰说明整个市场处在弱势的环境下。因为只有在弱势的氛围当中，有限的市场资金才会不断地去创造和追逐一些所谓的题材和热点，不断地切换，不断地辗转腾挪。那么这也恰恰说明了这个市场的弱势。以今年上半年目前来说，市场的走势其实就是两大热点，一个是中特估，一个是人工智能。那么现在回过头来看，真正在这两个题材当中赚到钱的投资人或者投资机构相对来说是比较少的，整个市场的这个赚钱效应也是比较弱的。以您提到的中特估为例啊，以上证指数为例，那么3400点这个高位就是中特估拉抬起来的，那么市场随后快速的跳水，又使得大量的资金呢被套在了高位。那么在3400点一线被套牢的一些天量的资金，将是接下来制约 A 股反弹的最重要的抛压的因素。那么破解这个问题的关键就在于市场要有源源不断的增量资金的入场，但是很遗憾，我们目前并没有看到明显的增量资金的入场。造成这一现象的很重要的一个原因之一啊，就在于我们过去反复提到的以
国募基金为代表的主流市场机构在少数的题材板块当中呢拉抬股价、拉抬估值进行抱团，使得相当一部分的基民呢在高位蒙受了损失，他们中的一部分呢选择了用脚投票，甚至表示远离这个市场。所以我们现在就面临一个比较尴尬的局面，就是整个社会面的流动性相对是比较充裕的，但是我们 A 股的增量资金却非常的有限，而这一现象值得很多公募基金的机构进行反思。那么对于普通投资人而言，目前发生的这一幕幕其实又是一堂生动的风险教育课啊！它教育大家，无论是什么时候，对于短线的这种投资热点题材概念的炒作一定要慎之又慎，尤其是在整个市场成交量有限的情况下，对于短期热点的炒作尽量还是要避而远之。主持人 OK， 那我们再来谈谈有关于新能源赛道啊，今天集体调整，特别是这个储能板块呢今天跌幅居前，特有一些权重股呢出现了一些大幅度的调整，同时也创下了阶段性的新低，像包括宁德时代或比亚迪等等，这也拖累创业板指数呢今天在盘中呢曾经创一年以来的这种新低。那你刚刚也特别说了，这个市场的机会是跌出来的，对于这些超跌的板块，你认为现在是不是可以进场？而对于接下来的六月份的这个操作部署方面，你会给出什么样的建议？好的，简老师，如您所说啊，以这个宁德时代、比亚迪为代表的这一类的新能源的板块，是过去一年多整个市场的宠儿，也是市场投资的主线。他们的确也走出了一波轰轰烈烈的行情，赚钱效应呢，比现在的这些热点相比呢，也是非常的显著。但是随着机构投资人对他们的获利兑现以后啊，他们的股价也是纷纷遭遇了比较大的调整，也是令到如您所说，创业板指数也创出了一年多的这个低点。但是即便是遭遇了很大的调整啊，我们现在去看他们的估值还是相对来说比较高企，而且过去一年多时间它这个板块的情绪面是比较的火爆，也令到他们的所谓的高成长性被充分的显现，甚至是过度的被透支。所以我们认为在这个位置上吸引战略性的中长线的资金入场，令到他们走到重新再走出一波波澜壮阔的行情，我们认为这种可能性是非常小的。但是刚才我们也说过，今年下半年很大的一个市场看点就是跌出来的机会。这些板块纵然有万般不好，但是有一点好，就是它过去的跌幅相对来说比较大，它有可能会去承接从中特估啊人工智能板块外溢出来的一部分资金，会形成一个短期的资金主导型的交易性的机会。但是对于这种短期的资金主导型的交易性机会啊，我们建议啊还是应该当做一个短线来交易，投资人如果要参与，还是建议快进快出，还是应该结合半年报的数据，对它的成长性和可持续性做一个综合的评估以后，再做一个持股周期的判断。那么在此之前呢，还是当做超跌反弹来对待会更加的稳妥一些。主持人 OK， 非常谢谢郑林就我们今天 A 股做的分析，谢谢你。再来关注市场上其他的消息，内地大型电商集团阿里巴巴否认裁员，并指今年会增聘人手。阿里巴巴在微博发文指，最近关于旗下淘宝、天猫、阿里云、菜鸟还有本地生活各个业务裁员的消息是属于谣言，集团正紧锣密鼓的招聘，预计六大业务呢会招聘15000人，当中校园的招聘部分就超过了3000人。阿里巴巴指出，所有的企业都会面对人员流动，而面对新形势、新机遇和新的发展，从未停止招聘或者是培育优秀的人才，未来会面向未来发展的这个活力支援。下一节回来带您关注的是美国刚刚出炉的四月份 PCE 物价指数，我们待会见。再来看欧洲股市目前走势分化，英国、法国跟德国三大主要股市小幅反弹，但是边缘国家的股市呢则继续表现偏软，主要是对全球经济前景还有美国债务上限问题的担忧限制了各股市的反弹动能。另外，美国商务部在刚刚公布了四月份核心 PCE 物价按年增长4.7%，这个略高过预期和三月份的4.6%，按月升幅呢则是0.4%，创今年一月以来的新高。再带您回顾昨夜美股收盘的数据，昨夜道琼斯工业指数连跌第五天，再跌0.11%，标普白指数呢则上升0.87%，而英伟达对业务前景感到乐观，带动纳达克指数呢大涨超过1.7%。
美国即将迎来阵亡将士纪念日长周末，而白宫跟国会呢就债务上限的谈判也取得了一些进展。有议员透露，双方有可能会在26号就能达成协议。距离美国6月1号债务违约的期限只剩下8天，随着美国阵亡将士纪念日的到来，美国总统拜登以及很多国会议员将从26号开始离开华盛顿。但无论是白宫还是麦卡锡的团队都表示，这并不会影响债务上限谈判。We worked well past midnight last night, and yesterday that was a very good day. Thought we made some progress. There's still some outstanding issues, and I've directed our teams to work 24/7 to try to solve this problem.拜登在25号表示，债务违约不是选项，两党都意识到这一点，因此谈判的核心议题并非是围绕债务违约，而是关于美国联邦政府预算。Speaker McCarthy and I have had several productive conversations, and our staffs continue to meet as we speak, as a matter of fact, and they're making progress. I've made clear time and again, defaulting on our national debt is not an option.拜登表示，他与麦卡锡对于谁应该承担美国的债务有着截然不同的看法。拜登主张向富人增税，而共和党则试图削减关系中产阶级和工人阶级的重大项目，而拜登拒绝就此做出让步。不过有知情人士透露，谈判双方的分歧正在逐步缩小。俄克拉荷马州众议员赫恩向路透社表示，双方可能会在26号下午达成协议。麦卡锡虽然批准国会众议员在25号离开华盛顿享受假期，但条件是一旦达成协议，他们需要随时返回华盛顿投票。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美国面临三违约的日子呢迫在眉睫，政府的现金结余现在已经跌穿了500亿美元。不过当局呢将会标售价值1190亿美元的国库券，预料6月1号并不是真正的违约日。那么根据了解，美国财政部呢现在已经准备好了应急计划，而提高债务上限的协议也初步成型。美国财政部公布，截止周三，当局的现金结余不足495亿美元，比周二的现金结余减少超过270亿美元，创下5月15号以来的最大单日降幅，余额更是2021年以来的最低水平。不过，当局会在下周二标售价值119亿美元的3个月和6个月期国库券，同时出售500亿美元11月到期的现金管理票据，预示早前财长耶伦定的6月1号违约死线未必是真正的违约日。华尔街的投资机构估计，如果债券上限未能在6月1号之前提高，真正的违约日期将落在6月6号到6月9号之间。而彭博社引述消息人士指，美国财政部已经做好第二手准备，以避免协议无法及时达成时出现违约，包括要求联邦政府机构在临近付款期的前一天就要提交付款，并优先偿付国债等。路透社则引述知情人士指，谈判代表已经接近达成协议，但内容很可能只有几个关键数字，说明可以自由支配开支的支出上限，让国会议员在之后的几个月通过正常程序拨款。继惠誉将美国的 AA 级评级列入负面观察名单后，全球第四大权威信用评级机构 DBRS 晨星也将美国的长期外币和本币发行人 AA 级评级列入负面观察清单，意味美国的评级很可能会被下调。尽管面临债务违约挑战，但评级机构穆迪认为，美元作为国际贸易主要货币的地位在10年内仍难以被撼动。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国商务部部长王文涛在赴美国参加亚太经合组织贸易部长会议期间，在华盛顿会见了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双方同意要建立沟通渠道，就具体经贸关切和合作的事项保持以及加强交流。中国商务部表示，部长王文涛25号在赴美国参加亚太经合组织贸易部长会议期间，在华盛顿会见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讨论中美经贸关系以及共同关心的经贸问题。中国商务部的新闻稿形容，交流是坦诚、专业和建设性。美国商务部在声明中也提到，两人就两国的商业关系问题进行了坦诚和实质性的讨论，当中包括两国贸易和投资的总体环境以及潜在合作领域。中国商务部指，中方就美对华经贸政策、半导体政策、出口管制和对外投资审查等表达重点关切。美国商务部则指，雷蒙多就中国最近对美国公司采取的一系列行动表示关切。
中国商务部提到，双方同意建立沟通渠道，就具体经贸关切和合作事宜保持和加强交流。凤凰卫视综合报道。2023年亚太经合组织贸易部长会在美国的底特律拉开了序幕。美国的贸易代表戴奇在会上呢指出，会议选址体现了拜登政府的贸易政策将会持续以美国工人为中心。他还透露，希望透过地区会议来推动世贸的改革。25日，美国密歇根州底特律市举行了2023亚太经合组织以负责任贸易为主题的部长级会议。上一次美国主办亚太经合组织会议还是在2011年奥巴马政府时期。Motor City, which is our affectionate nickname for Detroit, is the backbone of America's industrial might. Its fingerprints are all over our nation's history. Its resilience, perseverance, and dedication.Carried the torch forward through many lifetimes. When President Biden and I speak about putting workers at the center of our trade policy, it is not an exaggeration to say that Detroit, past, present, and future, is at the heart of this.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称，希望展现美国的经济领导力以及在印太地区的多边主义。We meet at a time of shared uncertainty and challenges in the global economy, including fragile supply chains, a growing inequality, and a worsening climate crisis. In light of this, we must assess where we are and think creatively to better prepare ourselves for a more resilient and sustainable future. 凤凰卫视陈菲菲、张兆宇发自底特律的报道。日本政府今天表示，七大工业国的官员下周呢将会开会讨论监管人工智能 AI 的问题。上周七国领导人同意组建一个名为广岛 AI 进程的政府间论坛，会围绕 AI 工具的相关问题进行讨论。日本总务大臣松本刚明表示，本月30号七国官员就会展开第一次的工作会议，讨论知识产权的保护以及如何监管科技等等的问题。而日本作为今年的轮值主席国，将会主持会议讨论生成式 AI 技术的利用，希望呢能够在年底之前得出建议。台湾今年第一季的经济萎缩幅度呢创14年来最大，不过主计总处相信全年的经济仍然有望可以保二。台湾主计处周五公布一季度经济成长率的统计值是-2.87%，虽然好过先前公布的概估值超过3%，但仍然创出2009年第二季以来的最大跌幅记录。主计处又全面下调了今年的经济增长率和进出口预测数字，进口预计大跌9.51%，出口下降超过7%，同时又上调了通胀率的预测，但全年的经济可望保二。副主计长蔡鸿坤指出，虽然经济衰退是近14年来的最严重情况，但目前失业率仍然是大约20年来的低位，加上众多民间消费指标仍然热络，反映出经济体制和底蕴和以往不同。估计第二季开始，经济可望缓慢复苏，全年增长仍然可以保二。不过，分析师认为，政府对消费的研判过于乐观，全年要保二有些难度。上月的景气对策信号综合判断分数持平，而反映景气的灯号连续6个月处于景气低迷的蓝灯。凤凰卫视综合报道。谢谢收看今天节目，晚安，再会。